众所瞩目，日中高峰会暌违三年进行首场面对面会谈，而在会谈登场前，日中の間にさまざまな可能性もあります。一方でさまざまな課題や懸案もあります。協力すべき点については協力をする。こうした建設的かつ安定的なこの関係、日中関係を構築していく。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前一天先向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递出橄榄枝。建設的かつ安定的な日中関係を日中双方の努力で構築していく必要があると考えています。构筑稳定的日中关系，日本官房长官记者会上也紧扣这个重点。中国外交部也坦言，这场岸习会意义重大。这是两国领导人首次正式会晤，具有重要意义。双方届时将就中日关系和共同关心的国际地区问题交换意见。日中外交关系正常化今年迈入50周年，只是岸田13号在柬埔寨的东协会议上炮轰中国在东海的活动越来越夸张，侵犯日本主权。中国的海域行动以及台湾钓鱼台等议题都是日中高峰会对谈焦点。日本专家重申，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日本紧邻台湾和中国，包括能源危机、半导体供给，牵一发动全身。再加上日本企业在中国和台湾的数量，一旦中国开战，恐将有大量日本公民成为中国人质。シーレン封鎖とかですね、エネルギーは真面目に考える必要があって、始まると全土は戦場になるので出れなくなるんですよ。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8月访台后，台海局势升温，日中关系也陷入紧张。这到底有没有的解？岸习会意义重大。见新闻姚慧文、蔡琼满报道。